大家好，今天是美西时间4月23日，欢迎收看《万维追击》，我是 Cherry。刘强东性侵案发生已经1年，各种猛料不断，未有最终结果。近日，随着涉事原告在美国明尼亚波利斯法庭提出民事诉讼，又引发了新一轮的关注。4月22日下午，微博为明州事迹的网友贴出了两段案发当晚的视频，视频内容包括酒局现场以及女生公寓走廊、电梯等监控场景。刘强东代理律师称，经当事人确认，该视频内容属实。从监控视频里显示的内容来看，部分画面和原告的诉讼书里的描述有一些细节上的出入，比如原告主动打开公寓大门，请刘强东进入，全程并无醉酒状态。而美联社4月23日声称获得了完整的未经编辑的监控录像，视频显示刘强东与女方刘金瑶饭局中曾挨着坐几次敬酒，席间离开后两人一起返回，走出餐厅后刘强东曾披外套给女生，下车后曾挽住女生的手臂。诉讼书的公开以及不同版本监控视频的流出，致使刘强东涉及的性侵案件呈现了其罗生门的面貌。虽然在美国，法庭尚未对女方陈述进行确认之前，目前所展示出来的任何书面或视频内容都不能说是全案的真实真相，但这并无法避免看客和舆论对此案的猜测和争议。尤其在视频曝光之后，案件背后的真相似乎也若隐若现。视频的流出可谓掀起了舆论界的一场惊涛骇浪。知名博主李北方发表文章称，如果说刘强东被仙人跳在之前是推测，那么随着视频的发布，被仙人跳的结论就可以确认了。但这个事好像还不是仙人跳那么简单，从一开始这场性丑闻就让人有点看不懂，不理解为什么会闹得这么大，后来的发展就更加令人费解，更加让人看不懂这位原告女士到底想要干嘛，或者说设局者的目的是什么。敲诈钱财是一种可能，因为价钱没有谈拢才报了警，但民事起诉书就可以把这种可能性给否定了。根据起诉书讲，当警察进来抓人的时候，刘强东愤怒地对女主说，你搞什么？这暗示警察的到来似乎出乎刘强东的意料，也许他们此前并没有发生任何的争执，没有讨价还价过。另外，民事起诉书提出的赔偿金额只有5万美元，据说这是为了凑足受理的门槛。假设门槛是提赔偿，这是一种姿态，表示当事人并不是为了钱。那么整个仙人跳的目的就是把刘强东搞臭，给他制造点麻烦。如果是这样，那么目的应该说已经达到了。刘强东穿着囚服的照片在全世界都看到了，而且永远也删不干净。李北方认为，这个民事起诉简直就是画蛇添足。为了这个起诉，女方暴露了姓名、身份，如果有人去研究的话，毫无疑问会挖出更多的信息，这对其本人不可能有任何的好处。若是民事诉讼这一击能够起到作用的话，那也好理解，但这完全不可能起到作用，一个监控视频就把其所有的描述给否定了。可以说，女主不惜暴露身份来发起这个民事诉讼，简直就相当于搞一起注定失败的自杀式攻击，这到底是图什么呢？正是堂顾子明分析称，这其实正是刘强东的一场绝地反击。视频的曝光意味着女主在此次的起诉书中，如果将其灌醉，车上对其上下其手以及口头威胁等几乎所有公开场合的证词都是伪证。而在如此多的伪证之下，女主叙述的两人在房间内非公开场合所做之事的证词也绝对不可能被法院所采信。甚至按照这个视频所展示的内容，刘强东足可以去反诉女主，让剧情直接来一个大反转。女方为何要打出诉讼牌？如果是要报复刘强东的话，很简单，所有前面的情况都如实叙述，只要咬死了一点，在身体进入之前他拼死反抗，就足够让刘强东跳进黄河也洗不清，成为困扰其一辈子的污点。但原告起诉书中大量不符合实情的内容，只会令陪审团认为他是在撒谎，必然会还给刘强东一个清白。而刘强东拿到了这个清白，也就能洗清自己强奸案嫌疑人的身份，最多就是一个婚内出轨，那么国内对其长达半年之久的道德封杀也会终止。其实女方的诉讼团队不大可能不知道刘强东一方手里握着关键证据的视频，也不大可能不知道这些证据会让自己输得一塌糊涂。毕竟这些视频在上一次诉讼的过程
程中肯定作为证据提供了。那么女方的诉讼团队是怎么把一手好牌打得稀烂呢？也许最可能就是刘强东在这长达半年的准备期中动用了各种力量，搞定了女方诉讼团队中的部分关键成员。毕竟此次女方提起民事诉讼最大的受益者就是刘强东。要知道自明尼苏达案以来，身负强奸案嫌疑的他被禁止参加一切政府主办的活动，很多合作伙伴对其也避之不及，而此次的起诉反而让他将自己身上的强奸嫌疑犯的身份彻底洗白，这样之前那些行政封杀也就会停止，刘强东就可以继续参加重要场合的活动，并推动京东停滞半年已久的各项合作。可以说此番刘强东通过被仙人跳亲自给我们展示了如何从绝境中通过权力的游戏搞出一场绝地大反击。其实这起案件还和邓文迪扯上了关系。据世界新闻网早前报道，据原告的起诉书中称，刘强东紧跟原告进入公寓并自行脱光衣服，还向原告说你可以成为邓文迪。在这种场合下，刘强东为何会提到邓文迪？不管是性侵还是仙人跳，刘强东毋庸置疑是这场桃色事件的绝对主角。作为赫赫有名的中国企业家，他又为何会轻易卷入性侵丑闻而难以脱身呢？当涉嫌强奸的刘强东对原告说出你可以成为邓文迪那样的女人，刘强东、邓文迪、奶茶妹妹张泽天之间的那根隐秘联系就不再隐秘。知名作者菲菲玛在文章中提出，他们本就是拥有某种共同价值观的人。他分析称，刘强东这句你可以成为邓文迪那样的女人背后隐藏了诸多潜台词和认知层面上的一些思想认识。一，这是个人人都渴望成功的社会，一如刘强东自己对成功和财富的无尽渴望。二，就结果论，邓文迪已成为符合世俗社会认定的成功标准的女性，不论其上位路径有多大的争议性。于是，成功了的邓文迪也是如今社会上很多女性会艳羡的成功榜样。三，成王败寇，这个社会只看结果不看过程，所以条条大路通罗马，不管是正路还是歪路，能通往罗马的便是好路，而且这条通往成功的路越短越好。人应该像邓文迪那样学会走捷径，这种认知逻辑里，人是可以为了成功不择手段的，谁让货币才是横行社会的硬通货。也不要仅仅从男权女权的立场去解读这句话，一个认为女人可以靠走捷径来上位的人，最根本上首先是认同捷径本身的正当性，无关性别。四，聪明的女人应该懂得借男人，尤其是成功的男人上位，哪怕是一条肮脏不堪的下流之路。因为社会是非标准正在被所谓成功者重新定义，只是当上成功名流已久的刘强东绝技没料到竟然会有意外，竟然发生了极小概率事件，在社会上掀起了如此狂风巨浪，而且还是两次。早在2015年，在他于悉尼价值过亿人民币的私人豪宅里，他曾作为主人张罗过一个饭局，在那个饭局上有一位女伯特被疯狂的灌酒终至烂醉，随后被一名中国地产富商带离，结果遭到其强奸。可遗憾的是，就在此案结案不久，刘强东被卷入悉尼性侵案的新闻上余波未平之时，竟然很快就爆出了刘强东自己涉嫌性侵的丑闻，而且中间都曾有过逻辑如出一辙的引诱。说到这里，该说说刘强东那句你可以成为邓文迪那样的女人中最直观最表面的潜台词了。这就是在自比默多克，虽然说两人财富值还是有不少差距，但手握巨大财富和权力的刘强东骨子里有满满的自信以及掌握他人前途命运的威权感。遗憾的是，在威权男性物化女性的同时，很多女性也自甘迎合，希望走一条少奋斗10年20年的捷径，用青春肉体和自己的爱情婚姻交易出一个看似名利双收的未来。在涉嫌强奸案事发之后，沉默许久的奶茶妹妹于中秋节发表了一番众人意料之中的表态，只要一家人在一起便是圆满，唯愿守得云开见月明，妥妥的大房姿态。惯于作秀的两人还拉上了柚子出来 PR， 这张三只手的照片将成为最著名的一张三只手照片吧。没有起码的善恶是非观，只关注自家财富利益前程的女人，才会认为自家人犯下的丑事算不得什么，只要不进去就人是朗月一枚，而受害者和他的告
爆发则成了挡道的乌云。在他们这里，天平没有两端，只有利益这一头，所以本质上奶茶妹妹和刘强东就是一类人。可以说，奶茶妹妹、刘强东、邓文迪三个极度渴望成功又都崇尚走捷径的聪明人。不论性侵案最后结果如何，刘强东身上中国男人的劣根性也不过是一句男人嘛就能说得过去的。未成默多克，勿谈邓文迪。以上是今天的万维追击，感谢大家的收看，我是 Cherry。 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请点击右下方订阅我们的频道，我们下期节目再见。